桃花小剧场，胖言胖言，添度红颜，灵言灵言，可盐可甜，这都是些啥乱七八糟啊。恭喜胖言兄成功当选栾川旅游形象大使，贺喜灵言哥，从今往后你也是手捧铁饭碗的熊熊了。哦，哎呀呀，这都是承蒙父老乡亲的厚爱，我这只宝藏熊熊终于也能拨云见日了。看看你们，不是升官就是发财，只有我大萌萌儿还在风雨里徘徊。萌兰哥，不要妄自菲薄嘛，遥想当年你西直门三太子的名号也是宇宙无敌的存在哦。对呀，胖妈妈，你也是咱熊熊圈的标杆熊物哦，括弧曾经。今非昔比啊，现如今的熊熊江湖只有我的绯闻，再没有我的传说了。其实吧，萌兰哥，关键是你混错了地方，方向不对，咋努力多白费。花妹妹，此话怎讲啊？你没听说过一句话吗？不去北京，不知道自己官小；不去广州，不知道自己钱少。花妹妹说的对，一线城市那么卷，胖妈妈你要想混出头啊，简直太难了。你再看看我跟林岩哥，一个斧头山，一个在栾川，强龙压不过地头蛇，伸出手就能把天遮，随便给点光都比太阳灿烂。俗话说，宁做鸡头不做凤尾哦。有啥法子啊，只怪当初我大萌萌儿鼠目寸光，原以为混着京城户口就能飞上枝头变凤凰，万万没想到凤凰没变成，却变成了一枚单身狗。胖萌萌，要不然你来栾川吧，趁你还残存那么点姿色，明年我就委屈一下收了你做我的形象大使夫人，怎么样啊？太棒了，我以斧头山花花女王的名义赐予你们这门亲事无上的荣耀以及诚挚的祝福。括弧把门大头嫁出去，小花我又少了块心病啊。胖妈妈，岁月催熊老，再不抓紧时间，你的青春饭没剩几口了，你就从了我吧，哈哈哈。这可真是日防夜防，色心难防，看来我大萌萌儿这颗玉白菜终究还是被灵岩这头猪给拱了。萌兰哥认命吧，反正你也逃不出灵岩的熊掌心，替身门大头幸福你我他，哈哈哈。